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三个鸡蛋，今天来玩一下《荒野行动》的梦想追逐战。简介上说，获取武器的方式就是空投，并且落地给空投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，反正蛮期待的。哇，真的没有骗我。2级防2级头，2个机枪，还有8倍镜，子弹齐全，开局满装备，尽情厮杀就可以了。这边的2个队友已经交战上了，双双牺牲，我来的正好，收了一个尾儿，很痛心，一下损失了2名队友。不过这个盒子我是很喜欢，相当于4个空投啊。这边3级甲 AWM， 我去，我的空投简直太穷了，3级头。哎呦，这个呢，2个小玩具捡着吧。第2波空投已经刷出，看看有什么好东西。哇，4级头，吉利服，非常棒。头上的这个小玩意儿不适合吉利服，扔掉。来一波守株待兔，空投旁边肯定有人。AWM 在这个模式里的威力就不是那么强了，因为装备太强。好在跑毒的时候，刚刚那个家伙在我后面，这样就可以干掉他，无后顾之忧。打到最后，别人都是团队合作，我一个人双拳难敌4手，很可惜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吧。